侵华战争初期，日军有六个师团的兵力在华北，华北是日军的战略重点。日本军部没有料到蒋介石会在淞沪地区打一场大战，同时也低估了淞沪战役的艰巨性。其投入淞沪战场的兵力仅有两个师团。经过最初20余天与中国军队的激烈交战，日军发现蒋介石的嫡系部队，也就是中国军队之精锐，已进入淞沪战场。中国军队士气之高昂与作战能力大大超出意料，令日军大为震惊。惨烈的战斗也让日军付出了沉重的代价。从8月13日至9月9日，日第三师团里战死589人，负伤1593人，日第十一师团战死616人，负伤1336人。9月10日，日本参谋本部派赴上海的视察员，大本营中央特种情报部部长西村敏雄回到东京。他在报告中写道，淞沪会战战斗中，依敌人的抵抗实在顽强，无论是被炮击还是被包围，绝不后退。二，估计敌人的第一线兵力约190,000，第二线的停战区内有27至28万。三，中国居民对于敌人有极其强烈的敌忾心。四，由于条军舰运送紧急动员的部队，派遣军后方接济不上，两个师团陷于严重的苦战中。早在8月31日，上海派遣军司令官松井石根已向陆军大臣、参谋总长提出增兵。鉴于上海的敌情及地形，均要给当面的南京军以大的打击，因此判断我军的兵力最小限度要五个师团，均当面之敌是从平、汉、津浦沿线路调来，加上中央直系军的精锐部队，总计15个师。自29日起，一起主力开始向十一师团的正面攻击。值得注意的是，该方面使用了中国军中最精锐的陈诚指挥的第十一师、第十四师，我军兵力最小限度要五个师团。当前最重要的是紧急派遣待机中的第十四师团及天谷支队神速到达。同一天，第三舰队司令官长谷川清也向海军军令部请求火速给上海派遣军增兵。松井石根9月1日，日军军令部第一部部长近藤信竹向参谋本部作战第一部部长石原莞尔提出向上海增兵，但石原以日本准备对苏联作战为由，不主张向上海大规模派兵。然而日军高层占优势的意见是要增兵上海。9月4日，陆军省、参谋本部、军令部、海军省一致同意向上海增兵，在上海附近以击退敌人的胜利结束战局。其时间大概将是10月下旬至11月初。近藤信竹9月6日上午，军令部总长向天皇启奏关于向上海增兵问题，提出上海路上的战斗迟迟无进展，必须增强陆军兵力。裕仁天皇为此立即召见了参谋总长。同日下午，参谋总长衔月宫载人祭谒天皇，奏称内定增派第九、第十三、第101师团及台湾守备队用意占领崇明岛飞机场的上海，派后备步兵四个大队到上海，其奏请当即获天皇批准。9月1日，日海军中央部令第二舰队第四水雷战队、长青舰、左氏堡镇收府第二、第三特别陆战队改归第三舰队，并立即从旅顺开往上海。9月3日，日海军第二舰队批第四水雷战队、长青舰及左氏堡镇守府第二、第三特别陆战队到达上海，归大川内传七指挥，加入日海军上海特别陆战队。9月5日，日海军宣布封锁中国东南海岸，中国与外界的海上交通被切断。马振读，陆军抗战正面战场启示录，813淞沪抗战编辑，浙江大学暨现代史硕士生肖晨轩暨我努学社青年会会员。